这就是巴勒斯坦的国旗，红色、黑色、白色、青色 side by side， 跟马来西亚国旗在马来西亚河畔这边飘扬住，这个就是漂亮的马来西亚河。这个地方就是在红屋的对面，早上天空晴朗，对面有游客。今天呢，我来到这边欣赏，来这边看看跳飞机。好，